大家好呀，我是鱼豆。海绿绿昨天还是没挺住啊，终于变成了一个小包袱。学长，你家海绿绿这么富啊？他那小包里还有装备呢，你把那些那个胸甲啥的给我呗。给你给你，拿去吧。哎，大家看我啊，我现在换上装备是不是贼帅超帅呀？反面家门口有爆破弹呢，你们谁给我跟爆破弹那个给我们俩合影呗。哎，这爆破弹怎么冒桃心呢？这也不炸了。你这什么居心呢？他为啥不炸呀？你还打，还当着我面打，你不做人了你啊，学长啊。鱼豆你家有爆破弹？妈呀，这快把爆破弹就推倒一下。看起来比较像意外的地方。不是，这爆破弹生气了吧？这一脑子桃心是不是热了呀？那快进屋里啊，屋里凉快啊，降降温。不是，别整我这个，别整爆破弹，一会儿爆炸了。别整出去。你推吧。太缺德了你们。你站这儿我也推不出去啊，你俩干啥呀？哎，咱们踢球吧，快来老美人。踢球好呀，我来了。哎，江叔，你来当裁判啊，正好鱼豆家俩门一前一后。好了好了，各位，我先把球放中间啊，大家都别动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迷你世界啊的家族联机杯啊第一届足球争霸赛。感谢一下啊赞助商对我们的大力支持，他们分别是，你快点的吧，一会儿炸了啊。行开始，开始吧。啊，此时赛场啊已经出现了踢爆破弹的一个场景。这是中国足球啊，这是现在女方特别的强大啊，男方也不甘示弱啊，一直把爆破弹进行逼动式打法。我现在女方马上输了啊，绝对能跟鱼豆豆输了。哎，进了。那个再来一局。啊，还来？哎呀，不玩了行不呀？你看我家院子也挺大，你出去玩会儿呗。不玩也行，那我们就一人摸爆弹一下，跟他道个别呗。你们，那来吧。大家都站好了，准备。